期五部韩团 Lovely 成员们笑得超甜，一出场粉丝嗨到最高点。高难度情歌也诠释到位 ，Lovely 首度来台，超高诚意秀中文。爱你，我非常棒。简单中文，粉丝就超捧场。同样大秀中文的还有他。你好，台湾，大家好，我是 Lisa。不走甜美路线，超狂日本摇滚精灵 Lisa， 同时间也来台开唱，门票秒杀。铁粉们跟着节奏一同嗨唱，俏皮的 Lisa 感受到粉丝能量，越唱越卖力。同个夜晚就两组国外艺人接连开唱，场场爆满，也让人见识到了日韩旋风依旧席卷台湾。记者林一伟、王乃瑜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